我们今天来挑战早餐店的特殊吃法，现在马上来点餐。我今天要一个原味蛋饼加热狗加花生酱，第二个草莓培根吐司，第三个巧克力卡拉鸡吐司。他是你现在遇过最奇怪的人吗？对，你可以先讲一下它可能会是什么味道吗？我觉得花生味应该是蛮重的。其实不难吃啊，嘴巴里面都是花生酱的味道。那1到10分给几分？因为个人没有很喜欢花生酱，我大概给6分。下一个我们来试试看比较不可怕的好了。我觉得草莓培根感觉是里面最好吃的东西。你这个眉头皱得更深了。这个可能不太行，它们两个是极冲突，草莓很甜，培根比较咸，很难取得一个中间值。那1到10分给几分？大概只能给2分。我们再来要试这个最奇怪的东西。请大家保佑我的胃。没有皱眉。意外的好吃啊！真的假的？跟这个比呢？这个的特殊性比较有，那这1到10分，你会给它几分？可以给7分到8分。其实蛮好吃的。